好了，文脉规定哦，到了第四大题，终于来了，克漏字。那 N2 的克漏字就克漏字嘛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你如果不会那个单字，那你就惨了啊，哦。所以我们还是再次提醒大家，检定哦，尤其大概到一定的程度之后，你就会发现你还是要先会单字，单字都不会，那文法题放在那边。你什么选项都会，你结果题目还是看不懂，单字一定要会哦，单字要会。来，开始，每题5秒钟的时间，按暂停，都走。看一下这一题，この大学では一般向けの講座を開き、社会に学習の場をしている。帮 Mookay 这个 Mookay 现在我们在台湾越来越习惯了，什么什么像什么什么像，有没有？所以一帮 Mookay 指的就是给一般人啊，这个给一般的，一般人是谁？当然就不是学校的学生了，就是社会上的一般人，一般民众。好，所以この大学では一般 Mookay の講座を開き，在这所大学他们会举行给一般民众的讲座。这个讲座你也不要把它想得太神秘，其实就是课，会开一些给一般民众的课。社会に学習の場を，当然是什么？这个你是一个对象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的受词是学习的场域嘛？我们要提供。答案第二，哦，这个华人会了吧？对不对？社会に学習の場を提供している，提供社会。学习的场域，哦，当然提供给社会一般人士学习的场域。其他的第一个，先修之选出，西即指示，哦，就我们华人的逻辑都不会想要它。第四，第四，华人不够，你还要是闽南人哦，而且是台湾地区的闽南人，这叫嫁虎。哎呦，对，也就是这个字在。台湾一般已经变成了一个闽南语的普遍用词，就是什么捐献，所以免费提供，当然就是免费不行啊，因为这边如果课程是免费，当然他其实也没有说要不要收费了，搞不好收学分费。可是如果你用 Kihu，你在这边觉得，我就是要免费嘛，我就是要奉献嘛，他的受词是学习的场域。对不对？然后它会变成是什么？免费嫁户祥，嫁户，所以嫁户就是给钱捐赠嘛，你变成捐赠钱给社会，当然就不行了嘛。或者是把什么学习的场域捐赠给社会，你以为好像可以的，你仔细思考就知道那完全不行嘛。好，再来下一题了。来，这一题考副词哦，属于拟态语类的副词。我们看一下，今年の夏は暑さが厳しく，今年的夏天非常炎热。仕事から家に帰ると、从公司回来或者下班回家就怎样，帰ると的都一怎样就怎样嘛，就累，疲れ day 是累，那后面是什么？Good。达里就是精疲力尽，西卡里是好好的，斯基里是畅快的，你西里是挤得满满的，所以你不要去想，哎呦，已经有累了，我还可以精疲力尽吗？当然可以啊，这个就是动词跟副词的互相的配合嘛，所以我就已经累趴了嘛，我就累瘫了嘛，所以答案是 good 达里，对，斯卡里得 good 达里西特西马乌。哦，你就不要翻译两次哦，就累得精疲力尽。没有，他们在一起就是精疲力尽了。继续。这一题考外来语，来。学生時代の友人が私の名前を忘れていたので、とてもだった。学生时代的朋友忘了我的名字。哇塞嘞，得的忘了我的名字，结果呢，非常的 out，出局是不是？out 出去，到下去，shock 吓一跳，震惊，era 这是什么？错误，
非常错误，非常震惊，我吓一跳 ，shock。答案第三。哎，这一题考的是汉词，我们看一下。ズロに荷物を置いたら通る人のになりますよ。要是在走道通道上放东西的话，会成为通过人的通过的人的。面倒，面倒是麻烦啊，很多同学看到面倒就是选它的。可是面倒的麻烦是给人家添麻烦的麻烦，我说这里是好麻烦的麻烦。那邪魔呢？你说，哎呦，怎么可能是邪魔歪道？邪魔就是碍事，所以这个是答案。通る人の邪魔になりますよ，会变成通过的人的碍事哦，也就是会妨碍到行人哦。被害受害，無理勉强不可能哦，所以那没问题，答案应该是第二了。继续看下一题。好，这一题考的是形容词，一形容词、二形容词都有，算有点难的哦。少し長めの乗り坂だったが，少し長め稍微长一点的，所以虽然是稍微长一点的上坡，但是这个“が”是虽然，但是，但是后面又有一个 “no” 的，因为怎样？后面それほど疲れなかった，ほど表示程度，それほど疲れなかった没那么累。因为是有点长的，对不起，虽然是有点长的上坡，但是因为怎样，所以没有多累。来，第一个，おとなしかった，おとなしい，乖巧，哦，有的时候老实。第二，ささやか，ささやか呢，小小的，细微的。第三，なだらか，なだらか，平缓的，所以它当然是答案。第四，弱弱しかった，弱弱しい，非常虚弱的。好，所以第三，なだらかだった，虽然是有点长的上坡，但是因为很平缓，所以也没多累。来，继续下一题。好，这边也是汉词哦，只不过这个汉词是当副词的形态来用，所以后面都加了你了。出席者はみんな会議に積極的に参加し意見を交換し合った。你就会发现，哎呦，副词的特性就是它的句子里面是个极乐啊，大部分的时候是个极乐，食之无味，弃之可惜。其实也没有无味，也没有可惜，但是它真的可以不要。出席者はみんな会議に積極的に参加し，出席者全部都积极的参与会议，交换了意见。好了，什么都不要加，句子也对，告诉我们考的是副词嘛。那有什么呢？卡帕兹，这活泼啊，就是踊跃、活跃的。圆满、圆满。kibin kibin， 机紧、机敏、敏捷。noko 浓郁、浓厚。所以浓厚的交换意见，听起来。机警的交换意见，敏捷的交换意见，圆满的交换意见，最好的当然是踊跃的交换意见嘛。答案第一，卡巴兹，卡巴兹尼，口康西阿达，来，再来了，最后，最后一题果然有意思，来直接来看选项了，阿德哈马德，阿德哈马鲁。阿德鲁是去放到上面去碰，哈马鲁是镶嵌，所以可以放上去，其实合适。再来，兹克库瓦埃德补充附加，再来尤基最德，好，这个字通常会念尤基，不会念伊基。尤基最德，那就是抵达、到达嘛。再来，瓦里空德是瓦里空姆。所以这边其实全部都是复合动词，你把它凑在一起，你看挖鲁，挖鲁是把东西打破，空姆是进入，所以本来有一个队伍，你把它从中间插进去，就是把队伍弄开来了嘛，插队。答案是第四。来看 let's， 我们看到 let's 就选答案的了啦，我说我了，你不要哈 let's 你那浪得打了，
用了他啦代表什么？整件事情是已发生的，所以用了他啦其实有意外的感觉了。例子你拿让得到了，我排这样排着队啊。我打心中卖你，我因你，我因强行，我因你，我的空得去打去都改的。所以我们中文可能直接讲，结果被插队了。而日文呢，我前面有一个强行插队、强行挤进来的人，有没有？所以我被插队了。いやな気分になった，我觉得很讨厌。好。到这边结束啦，都会哈，很多字都蛮重要的，请各位多看几次，好不好？加油，加油，拜拜。